洗衣机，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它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洗涤清洁衣物的重要帮手，也是每个家庭必备的大家电之一。市面上的洗衣机分波轮和滚筒是两种，而滚筒洗衣机外观高大上，颜值高，而且不伤衣物，功能更加丰富，作为宣传噱头，曾经红极一时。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近些年却出现了被消费者诟病的情况，甚至在年轻群体中也出现了舍弃滚筒用波轮的现象，这是怎么回事呢？为什么风靡一时的滚筒洗衣机会跌下神坛？它本身的优势和劣势在哪里？与波轮相比，哪种更好用呢？我用了3台，可以和大家说说真实的感受。先说为什么滚筒洗衣机很红，它的优势在哪里？一、颜值高。滚筒洗衣机外形小巧紧凑，箱体为金属材质，比起塑料材质，造型朴素的波轮洗衣机颜值更高，高级感十足，有种一眼看上去就是高端货的感觉。而且得益于侧方掀盖的设计，可以实现更多搭配可能，例如嵌入式等，因此也备受年轻人的青睐。2、节约省水。波轮洗衣机是依靠波轮旋转搅动起涡流，靠水流搅动衣物，水必须浸过衣物，因为用水量也较大。而滚筒式洗衣机则是利用横放的滚筒，让衣物不断的重复从桶内上方摔下来的运动，所以水只要浸湿衣物即可完成摔打的过程。因此滚筒式比波轮式省水，用水量一般为波轮的1半左右就够了。3、不伤衣物。波轮洗衣机的洗衣方式类似于加强版的手工搓洗，主要是利用衣服在涡流中互相摩擦来去除污渍。在工作中，强力的水流容易使衣物缠绕，衣物之间的摩擦，衣物与桶壁间的摩擦也会加重衣物的磨损。而滚筒洗衣方式类似于原始的河边的洗衣方式，利用不断的拍打来去除污渍。这种摔打的洗衣方式对衣物的损害比较小，而且衣服不会出现缠绕的现象。4、洗涤功能多。一般来说，波轮洗衣机的功能基本上只有洗涤和甩干2种模式，贵点的波轮洗衣机最多也就多个防缠绕功能，而反观滚筒洗衣机，在洗涤模式上也更加丰富，诸如羊毛、羽绒、丝绸、衬衫等，根据不同面料选择不同清洗模式。另外，一些高端的滚筒洗衣机还有空气洗、除菌消毒洗涤、高温煮洗、烘干等功能，显然更能满足大家对衣物洗涤的多种需求。再说，为什么滚筒洗衣机突然不红了？它的劣势在哪里？一、洗净率太差。洗衣机，我们对它最基本的需求是把衣物洗干净。滚筒洗衣机在工作的时候名曰节水，但事实上漂洗时水量不够，会导致脱水后衣服上还残留有大量的洗涤液和香气。我家那台滚筒式就出现过这种情况，咨询卖洗衣机的商家说是因为洗涤模式没选对，还说有可能是洗衣液放多了导致的，但是我并不认同这种说法。在我看来，滚筒式就因为它用的水太少，反而洗得不干净，所以它在洗净率这点上完全不如波轮式。2、添加衣物不方便。滚筒洗衣机为了防止洗衣水和泡沫流出机身外，因此工作时会把机门锁紧，说白了就是机器一旦运转起来，舱门就处在了密封状态下，如果想要在中途随意添加衣物，几乎不可能。而波轮洗衣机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哪怕你在洗到一半的时候发现了落下的衣服，也可以一股脑的扔进去，反正打开盖子就可以。当然了，近几年市面上也出现了可以中途添加衣物的滚筒洗衣机，但这种支持中途添衣的型号价格都不便宜，动不动就5000起步，而且也要等待滚筒停止转动并排水以后才能打开机门。3、操作过于复杂。滚筒洗衣机功能多，这个咱得承认，可对应的操作起来也十分繁琐，这点对于年轻人来说还好，但对于老年人来说就有点麻烦了。像我老妈前不久来我家，想用我家那台滚筒洗衣机洗被罩，面对多种洗涤模式和各种各样的电脑程序，看了半天说明书，还是无从下手，最后只能放弃。反观波轮洗衣机就是真正的傻瓜式操作了，只要放入衣服和洗衣液，点击启动按钮就可以全自动洗衣，可以说操作十分简单明了。4、拾取衣服用着累。波轮洗衣机是上翻盖设计，而且由于高度较高，所以在操作中只需要站着就可以完成取衣晾衣的步骤，换言之就是拿取衣物都十分方便。而滚筒洗衣机是侧方翻盖设计，所以不论是在洗衣前还是洗完衣服以后，总是要蹲下或者来回弯腰拿取衣物，这对于腰椎不好的朋友或者是老年人来说简直不要太受罪。5、维护上的成本高。
滚筒洗衣机，因为功能多、洗涤程序多，结构自然更加复杂。机器一旦出现了质量问题，那么后期的维修费用自然也不会太低。而且，不同品牌的不同型号滚筒洗衣机，有时候零配件很难买，配不上零件的话，很可能就要更换新机了。而波轮洗衣机结构简单，也很少牵扯到什么核心技术，大部分零件都是通用的，因此维修保养的成本相对也会低不少。6、价格昂贵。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市面上的滚筒洗衣机2000多块的，一般只能买到各品牌的低端机型，质量和表现都很一般。如果想买质量好一点的、功能更多的机型，价格基本都在5000元以上，甚至更高。说实话，对于普通家庭来说，这个价格是真心不便宜。再看波轮洗衣机的价格就亲民多了，买个品牌的不过才1800块，如果选择2000价位的，基本都是有点技术含量的高端机型了。总结一下，滚筒式洗衣机虽然颜值高、功能多，洗涤时对衣物更加呵护，但是洗净率不理想，操作起来也比较繁琐。从真正的洗涤效果和后续的实用性上来看，不如波轮洗衣机。而且滚筒式价格昂贵，后期维修维护的成本也高，这和不断打折的波轮洗衣机相比，实在没太大优势，所以自然也就不红了。当然，波轮洗衣机也并不能兼顾颜值和实用性，毕竟对衣物损伤大，始终是个逃不掉的缺陷。所以具体选哪种还看它自身的需求决定。在乎颜值，想获得更好的使用体验，就选滚筒。如果预算不高，并追求洗涤效果，则波轮洗衣机必然是首选。洗衣机几乎是家家必备，作为生活中的刚需家电，它是我们日常洗涤、清洗衣物的重要帮手。但是大家发现没有，现在买洗衣机人普遍都会选择滚筒式洗衣机，这就让人想不明白了。明明是波轮式洗衣机价格便宜，而且洗衣服更干净一些，那为什么滚筒洗衣机反而卖得更好了？听一位卖家电朋友说，现在买波轮洗衣机的大部分是行动不便的老年人，多数人更倾向于滚筒洗衣机，这到底是为什么呢？作为一个家居博主，对于这个问题还是比较有发言权的。另外，这些年家里面也换过3、4台洗衣机，从波轮到滚筒都用过，对比下来，我总结了波轮洗衣机和滚筒洗衣机相比较，有3方面优势，也有3点不足。波轮洗衣机的优势：一、性价比高。要说波轮洗衣机性价比更高，主要体现在2个方面。首先就是价格优势，毋庸置疑，市面上的波轮洗衣机确实售价低，甚至可以用大白菜价形容也不为过。我记得家里的第1台波轮洗衣机10公斤的大容量，当时买的时候才花了700多块。现在即使你买个大品牌的波轮洗衣机，带点先进技术的，价格通常也不超过2000。而反观滚筒式洗衣机，普通款式的都在3、4千元，卖到7、8千甚至上万的更是比比皆是。另一方面，通常波轮洗衣的使用寿命长，像我家那台至今已经工作7、8年了，还是啥毛病没有。说简单一点，就是波轮洗衣机因为结构简单，反而不容易损坏。2、操作体验好，这一点主要体现在波轮式洗衣机操作简单，人人都会用，基本就和你用微波炉热饭菜一样，打开盖子，放入洗衣液，点击电源按钮和启动按钮，之后就不用管了。其次，如果洗到中途发现有遗漏的脏衣物，只需要点击暂停键，打开盖子，把衣物丢进去就可以了。另外，上翻盖的设计也非常人性化，拿取衣物不用弯腰。再说滚筒洗衣机，想把它彻底使用明白，还真的花上一番功夫。首先就是它的按键多，还有旋转按钮上的各种洗涤模式，光是产品的操作使用说明书就是厚厚的一本，对于年轻人来说，想把它完全弄明白也很费事，更别说家里上了年纪的老年人了。还有一点就是滚筒式洗衣机是下方侧开门设计，这就造成每次拿取衣物都需要下蹲或弯腰，如果衣物多了，频繁晾晒会非常累人。这也是为什么售货员会说一般行动不便的老年人愿意选波轮洗衣机最主要的原因了。3、洗得干净。2种洗衣机的工作原理不同，波轮洗衣机类似于手搓结衣，而且滚筒式洗衣机类似于摔打式结衣，所以相比之下，大家也都认同波轮洗衣机的洗净比更高。但是实话实说，对于家用洗衣机很难说哪种洗涤方式更干净。比如我家的波轮和滚筒相比，并没觉得在洗完衣物的洁净程度上有啥差别。要说区别，
就是我家那台滚筒洗衣机，有时候洗完衣服，感觉上面有时候会残留少量的洗衣液味道，这大概应该和滚筒洗衣机用水量少有关。家里波轮洗衣机就从来没有过这种现象，这大概也就是波轮洗衣机的优势所在。波轮洗衣机的不足之处：一、损伤衣物。都说波轮洗衣机的工作方式水流大、搅动大，属于暴力洗衣，这点我是认同的。波轮洗衣的这种搓洗方式确实对衣物损伤大，我家那台就是如此。如果衣物多一点，洗完后的衣物都会缠在一起，不好拿，往往需要花时间手动把它们分开，而且上面全是褶皱，这点确实很烦心。而反观滚筒洗衣机，一般从来不会发生这样的问题，洗完的衣物不仅不会缠绕，而且对衣物的损耗也小很多。像这年头，谁还没有几件好衣服？所以也是很多人更愿意用滚筒洗衣机的根本所在。二、功能太单一。不可否认，波轮洗衣机之所以卖的便宜，也是因为功能太单一。一般来说，只有洗涤和甩干程度。市面上卖的贵一点的波轮洗衣机，也无非是外观材料好一些，容量更大一些而已。虽说现在的高端波轮洗衣机也应用了防缠绕技术，但说实话，有了这个技术，就真能做到100%的无缠绕吗？这个还真就不一定呢。而滚筒洗衣机不仅功能多，洗涤模式也丰富。比如我家那台，不仅有空气洗、羽绒洗、羊毛洗，而且还可以选择超柔洗、速洗、丸子洗，可以满足不同衣物材质和污渍程度，选择合适的洗涤模式。另外，还有波轮洗衣机不具备的高温加热、消毒杀菌以及衣物烘干模式。对比之下，显然滚筒式洗衣机更能满足当下人们对衣物洁净的更多需求。三、颜值差，占地方。随着现在生活水平的提高，大家在购买电器的时候，已经不再像以前只关注功能性了，特别是一些年轻人，对于电器的颜值也很在意。波轮洗衣机因为价格便宜，所以用料也很一般，大部分都是塑料材质，看上去很廉价，很难满足对生活品质有要求的用户。而滚筒洗衣机看上去就高档多了，一般也都是金属材质，外形小巧紧凑，高级感十足。另外，很多人选择滚筒洗衣机还有一个目的，就是为了节省空间。波轮洗衣机上是开门的，所以上方空间不能利用，就是不能做台面，否则舱门就打不开了。而滚筒洗衣机就没这方面的顾虑，它是侧开门的，可以很好的内嵌在卫生间或阳台洗漱盆下，使用时完全不受影响。总结一下，综上所述，大家不难发现，滚筒洗衣机之所以更多人选择，优势在于外观颜值高，洗涤时对衣物更呵护，而且洗涤的功能和模式更加丰富。而波轮洗衣机也不是一无是处，它的优势体现在价格便宜、操作简单，而且使用寿命长。所以咱们在购买洗衣机的时候，不是看那种销量好，而是要根据自身的实际需求去选择。洗衣机家必备，和波轮洗衣机相比，滚筒洗衣机不仅颜值高，而且功能更多，自然成为了很多家庭的首选。但实话实说，很多人对于滚筒洗衣机上的某些功能还了解不够，或者说一直在坚持错误的使用方法，导致衣服洗不干净，甚至还会严重影响使用寿命。这一期小东就带大家详细了解一下关于滚筒洗衣机正确的使用方法，千万别再用错了。一、洗床单、被罩不能卷成团，要叠放后洗。很多业主吐槽家里的滚筒洗衣机洗小件衣服还行，但如果洗像床单、被罩或者毛毯之类的大件时就很鸡肋，要么是清洗不干净，全都缠到一起了，要么就是脱水时过度震动，导致洗衣机移位，像是要离家出走似的。其实出现这种情况，大概率是放大件衣服时使用了错误的方法，或者使用前根本没看说明书导致的。要知道，滚筒洗衣机它是通过上下摔打实现清洗衣服的，如果你把它塞得太满，就会导致它没有摔打空间，衣服洗不干净不说，还会增加电机的负担。很多人洗床单、被罩这类大件时，都是揉成一团，一股脑的扔进洗衣机，这样的后果就会造成洗衣机过度震动，导致衣物或者洗衣机损坏。正确的方法是，洗床单、被罩要先把它们分开，然后折一下，叠好后的两端朝向滚筒内侧，这样洗完的床单、被罩不仅不会缠在一起，还会因为过水面积大，洗得更干净。二、洗涤剂盒放错顺序会导致衣服洗不干净。不同于波轮洗衣机，滚筒洗衣机是有专门的洗涤剂投放盒，如果你平时洗衣时随意往里边加洗衣液、洗衣粉，这种做法也是错误的。滚筒洗衣机的洗涤剂盒打开之后会看到3个小格子，
最右边的是预洗格，就是衣服需要预洗或消毒的时候用的，所以消毒液要放在这个格子里。最左边的是洗涤格，放的就是主洗涤剂，说白了，这个格子就是用来放洗衣粉、洗衣液的。而中间的这个是柔顺格，就是用来放柔顺剂的。知道了洗涤剂盒的用法，使用时就要特别注意，千万别放错了，不然会带来很不好的后果。一、主洗涤盒放错，如果把消毒液或者柔顺剂放在主洗槽里，它们相互就会发生反应，从而降低洗衣液的洗涤效果，导致衣服洗不干净。二、柔顺格放错，如果在柔顺格里加入洗衣液的后果，会导致衣服漂洗不干净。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说滚筒洗衣机洗不干净，会产生大量泡泡的原因。三、预洗格放错，滚筒洗衣机的预洗主要是以浸泡为主，一般这里是可以放消毒液和除菌液的，但需要注意的是，快洗功能没有预洗模式，所以不能放消毒液。三、不同厚度的衣物不要用相同转速。滚筒洗衣机上的转速功能也是很多人使用时容易忽略的地方。如果一年四季的衣服都是用相同转速洗涤，也会影响衣服的清洗效果。其实使用滚筒洗衣机时，我们要根据衣服的薄厚来调节适合的温度和转速。比如说冬天的衣物比较厚，这时就需要把转速调到1000转或是1200转，温度调到40度，这样就能避免因为转速过低导致洗不干净或甩不干的情况。那如果是夏天比较薄的衣物，咱们就选择400到600转，温度调到30度，这样也能避免因为转速过高导致清洗后损伤衣物。四、不建议经常用快洗功能。很多人使用滚筒洗衣机，觉得标准洗涤时间太长，就直接选择快洗或速洗了。殊不知这样的做法也是不对的，因为滚筒洗衣机15分钟的快洗功能，一般它的洗涤时间只有2至3分钟，这么短的清洗时间，就算是小件的内衣、袜子也能很难洗干净。所以一键开启快洗功能只适合新买回来的衣服，或者是干净的衣服沾了水。如果是穿过1-2天不是太脏的衣服，要用15分钟快洗时，可以先手动加长它的洗涤时间，通常可以最高加到7分钟，这个时候它就会变成20分钟快洗了，比标准洗省时省电的同时，还能保证把衣物洗干净。五、洗衣机右下角的小门用途。滚筒洗衣机的右下角位置通常会有一个小暗门，很多人不知道这里的用途。其实这个小门是滚筒洗衣机的排污口，有的是通过按压打开，有的是需要塞进去1枚硬币才能打开。像我家目前使用的滚筒洗衣机，打开之后会看到右边有一个胶圈拉环，它的主要作用是当我们遇到意外情况时，导致洗衣机的门打不开了，这个时候只要把这个拉环向下拉动，洗衣机的门就能轻松打开了。其次，这里面还会有一个应急管，它是滚筒洗衣机的紧急排水口，就是当发生断电或者紧急情况时，导致洗衣机里的水排不出来了，咱们只要把它拉出来，同时给它拧开，洗衣机里的水就会通过这个应急排水管流出。另外，这里面的大圈圈就是滚筒洗衣机的排污口，这个阀门需要逆时针旋转就可以把它取下来。这个排污口要经常给它做清理，它里面会有大量的毛发、污垢甚至淤泥沉积在上面。滚筒洗衣机洗完衣服甩不干，有异味甚至发霉，很有可能就是因为长时间没有清理它的排污口导致的。我们只需要定期把它拿到水龙头下冲洗干净，再以顺时针方向给它安上就可以了。滚筒洗衣机是所有家电里面使用误区最多的电器之一，长期使用错误的方法不仅会影响衣物的清洗效果，还会大大降低洗衣机的使用寿命。以上这些关于滚筒洗衣机正确的使用方法，你学会了吗？建议赶快转发给身边有滚筒洗衣机的家人，千万别再用错了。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人不推荐滚筒洗衣机？我家也跟风买了，用了半年后果断换回波轮，苦不堪言的是再也没出现过，太省心了。洗衣机分为波轮和滚筒两种，其中滚筒式洗衣机在前些年相当流行，凭借高颜值、功能多、省水不伤衣等优势，一度成为了家庭洗衣机的首选。但实话实说，现在的滚筒洗衣机的使用缺陷，慢慢的被越来越多的消费者诟病，甚至很多年轻群体在使用一段时间后，也都换回了波轮式洗衣机。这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本期小东结合自身的使用感受以及网友家的真实反馈，来谈谈滚筒洗衣机的使用弊端，给大家做选购参考。一、确实省水，但漂洗不干净。滚筒洗衣机的洗涤方式是通过浸湿衣物，然后衣物在桶内不断的摔打来实现洁净效果的。这种洗涤方式表面看是很省水，但恰恰是因为水量不够，就会导致出现漂洗不干净的情况。像我家之前的滚筒洗衣机，每次脱水后拿出来的衣物总是黏糊糊的，让人感觉上面残留的洗衣液根本没洗掉。
上网一搜才发现，滚筒洗衣机洗不干净几乎是通病，案例也是比比皆是。网友艾特童言无期，真的无力吐槽家里的滚筒洗衣机每次都这样，洗了2、3次后泡沫还这样多，一颗洗衣凝珠这样，倒洗衣液也这样，烦死了。网友艾特梁山伯与祝英来，别问我为什么不喜欢滚筒洗衣机，这已经是洗过第2遍的效果了，泡泡还是肉眼可见的多。反观波轮洗衣机，虽说丑了点，洗衣服费水，但是洗得干净，这一点是有目共睹的。2、中途添衣麻烦。使用滚筒洗衣机，如果中途发现有遗落的脏衣服，需要添加就不是很方便。因为滚筒洗衣机的侧开门，为了防止洗衣水外溢出来，工作时会把舱门锁死。也就是说，只要机器开始运转了，舱门就是密封的，没办法添加衣服。虽然现在一些高端滚筒洗衣机也支持中途加衣了，但价格卖的贵不说，关键是也得等洗衣机完全把水排干净后，彻底停止工作了，才能实现，麻烦的要死。而波轮洗衣机想要中途加衣就太省心了，不论洗衣机洗到哪个环节，只要按下暂停键，打开盖板后，你可以随时往里边加衣服。3、功能虽多，但多数都是摆设。我家之前跟风购买滚筒洗衣机的主要原因之一，就是看中它的洗涤功能更丰富，什么又是空气洗，又是除菌洗、高温煮洗，甚至还能烘干。在洗涤模式上也有多种选择，还能根据不同面料选择清洗模式。但真正使用后才发现，这些附加功能对于大多数家庭来说根本就是摆设，华而不实。其中一些功能按键直到洗衣机用坏了都不曾使用过。此外，滚筒洗衣机过于复杂的功能按键，如果给家里的老人来用的话，还不是很友好。很多时候开启洗衣机后都不知道该按哪个洗衣机键才能正常洗涤。网友艾特桃子甜甜去年给父母家买了一台高端的洗衣机，结果每次回家发现老妈还是手洗衣物，问她为啥不用，说是滚筒的太复杂按不来，结果白花了5000大洋成了摆设。所以说年轻人喜欢滚筒，老年人选波轮的这一说法并不是没有道理，这都是消费者一户一户验证出来的。波轮洗衣机傻瓜式的操作方式更能让老年人接受。4、费电，清洗时间长。都说滚筒洗衣机省水不伤衣，这确实是它的优势，但清洗时间长，耗时费电也是它的弊端。这一点但凡是使用过滚筒洗衣机人都感同身受。虽说滚筒洗衣机也有15分钟快洗模式，但那是在减少洗涤时间和漂洗次数基础上实现的，根本洗不干净。选择常规洗涤基本都是1个小时起步，如果是洗大件被套，甚至要2至3个小时之久，耗时长，费电自然高。网友艾特洛可可，新家装修买的是滚筒洗衣机，第一次使用就把4件套放进去连洗带烘，结果从下午3点半一直工作到晚上8点半才洗完，这么久的时间真的正常吗？网友艾特脑袋瓜子小怂包，之前家里波轮洗衣机一直都是用15分钟快洗，新买的滚筒洗衣机第一次用洗衣凝珠，说明书上说不让用快洗，结果调了一下其他模式，发现时长没有低于1个小时的，甚至还有洗2个小时的模式，这洗衣时间也太长了吧。5、维护维修成本高。滚筒洗衣机的功能虽多，但结构也相对复杂，增加了故障率不说，如果出现问题后，维修的成本也会增高。而且据我了解，现在的滚筒洗衣机不同的品牌和型号，功能和技术都大不相同，也就是说它们之间的配件不是统一的，如果出现故障，很容易出现配件配不上的情况，那后期也只能换新机了。网友艾特斜杠青年，洗衣机突然罢工，滚筒不转了，找了售后人员上门检测，说是排水口堵了，清理很多头发和猫毛，着实辣眼睛。试了下洗衣机可以正常运转了，但机器还是不排水。后期师傅再次检查，说是排水泵坏了，如果换新的价格要580元，好家伙，真心修不起啊。而反观波轮洗衣机，因其结构简单，也没什么核心技术，涉及到的零部件大部分也是通用的，所以不管是维修维护都没啥成本负担。其实对于大部分家庭来说，选择洗衣机最终追求的无非是能把衣服洗干净，无论是波轮还是滚筒，只要洗净比高，能耗低，满足这2点就够了。而且从性价比的角度来看，滚筒洗衣机也没优势可言，花3000块买的普通入门款，如果选择波轮洗衣机都是顶配了。用过滚筒洗衣机后，发现还是传统波轮洗衣机更适合我，上述那些糟心的体验也没再出现过。不可否认，这些年在家庭装修中非常盛行温馨的原木风、奶油风装修，那种浅色系与原木色的搭配，让家多了一丝烟火气，温馨感十足。但是大部分人在选择地面材料时都很纠结，归根结底是因为地板虽满足了原木风的温馨感，但防潮性差，售后问题多。瓷砖虽说不怕水，但又没有地板那种天然的木材纹理，
当木纹砖这个产品进入家装市场后，它的出现是否完美的解决了这些问题？那木纹砖都有哪些优缺点？为什么有些人用过之后就后悔了？在我看来，木纹砖虽然优势明显，但也有4个突出问题是硬伤。一、为什么有些人会喜欢木纹砖？它有哪些优点？一、木纹逼真，颜值高。从视觉角度看，木纹砖表面花纹是仿造天然木材纹理，所以铺装后具有木地板的视觉效果，颜值很高，铺装效果显着非常高档。而且木纹砖还可以不同造型铺贴，例如人字拼、鱼骨拼等。二、耐磨度高，不怕水。从耐用角度看，木纹砖是砖类产品，非常耐磨，同时还不怕水，特别适合南方朋友，既享受到木地板的颜值效果，又不怕潮湿的天气环境，售后问题基本没有，非常省心。相比较之下，木地板耐磨度不够，需要精心维护，而且木材遇水之后膨胀变形，情况严重的话还需要更换地板，且售后问题也多。三、环保，无甲醛。木纹砖对比木地板还有一个较大的优势，就是木纹砖是瓷砖，环保无甲醛。很多朋友因预算等原因没办法选纯实木地板，而选择3层实木、多层实木，甚至是强化地板，那么选择这几种产品就会面临选不好就存在甲醛隐患。尤其是在地热盛行的北方，地热会使地板加速释放甲醛，所以这也是很多人选择木纹砖的原因之一。凡事都有两面性，木纹砖也是如此。很多人装修新房之前，因为没有经验，自然而然的会去网上看看别人家都装什么风格，用什么材料，包括小编也一样的。看到有网友家用木纹砖，装的效果也是自己也喜欢的，就盲目跟风。但等到实际用过之后，才发现木纹砖不可避免的4大硬伤。二、为什么说有些人用过木纹砖会后悔？它都有哪些硬伤？一、平整度差，质量参差不齐。因为木纹砖大多数都是由大砖切割而成，有些避免不了就出现了中间拱两边翘的现象。越长的砖平整度越差，铺贴后存在高低差不平的情况。听熟悉的瓦工师傅说，基本每个品牌的木纹砖都或多或少的存在这种情况，并且上网看网友真实反馈后，几乎都有铺装后平整度相关的缺陷。网友真实反馈暖洋洋，虽然一直知道木纹砖容易铺不平，但是我那最高最低的那一个地方都有 0.4 至 0.5 厘米了，返工了一共8片，还刚好赶上我这边安装中央空调的时候来返工，现场真是乱得一塌糊涂，闹心。橘子的家最初选木纹砖其实并不是为了省钱，总之一言难尽。虽然也了解过木纹砖多少会有铺不平整的情况出现，但这个高低差我真的哭了。二、表面藏污纳垢，不好打理。为了仿照真实木纹的感觉，有些木纹砖表面采用了凹凸有纹理的设计，表面不平整。在日常打理卫生的时候，这些有纹理的地方就容易藏污纳垢。很多人买的时候没多想，都觉得瓷砖都是好打理的，用过之后才后悔，当初不如买平面的了。网友真实反馈周瑶瑶，听我一句劝，尽量不要买表面有纹路的木纹砖，不然我的今天就是你的明天，擦的我手抖啊，太能藏污纳垢了。兔子还是想劝想买木纹砖的朋友，别选表面纹路太深的砖，卫生真的难搞。三、造价高，人工费贵。市面上的木纹砖质量良莠不齐，价格也是一样有高有低，买个大品牌好一些的木纹砖，其实算下来还是比实木地板便宜不少的。但是买砖的费用可不是铺装后的费用哦，后期的沙子水泥先不算，人工费70100平方左右，加上美缝费用2580平方左右，整体算下来要约合200300平方了，这个价钱都可以买到原木地板了。网友真实反馈阳光，木纹砖比普通瓷砖要贵一些，还可以接受，但后期真的太费钱了，上楼费、人工费、环氧采砂、美缝钱加一起，不如买木地板了。四、美缝不好做，容易翻车。大家基本都知道，木地板是卡扣式安装的，把每片地板按照卡扣的朝向拼好就可以，而木纹砖是瓷砖，都是用水泥砂浆铺贴在地面上的，正常情况下都是要留收缩缝，然后用美缝剂填好缝隙处。但是由于木纹砖本身会存在变形的情况，铺贴后2个缝隙处有高低差，这就导致美缝的时候不好施工，后期高低差更明显了。网友真实反馈Cancinia 装修到现在脾气都被磨没了，但是这次的坑真的很大，木纹砖高低不平，美缝之前看不大出来，美缝以后特别明显，
工长说是砖的问题，为什么不早说气氛？再有就是选择美缝的材料，大多数都是美缝剂或环氧彩砂。美缝剂因为是亮面的质感，所以用在亮光瓷砖上效果会更好。环氧彩砂是磨砂哑光质感，所以用在抛釉砖、仿古砖等哑光瓷砖上效果更好。因此，木纹砖建议选环氧彩砂效果更好。建议大家在填充材料颜色的选择上，还是自己多费心，尤其一定要在白天趁阳光正好的时候选颜色，别像下面网友一样选错颜色，追悔莫及。网友真实反馈，艾特乌林凯，装修用的东西一定要自己确认，别听推荐。本来原木风的家变成孙悟空的眼睛爆闪，有种有家不想回的感觉。艾特贝卡，本来和师傅沟通好颜色了，上班不在家，家里老人却直接改成金色，说是大气，真的好像袈裟，已经重做了。必须要承认，木纹砖相比于瓷砖和木地板有着天然的优势，但不可忽略的缺陷也很明显，所以在选择时切勿盲目跟风，适合自己需求的才是最好的。最后，也希望这篇文章能让大家在选择木纹砖的时候带来一些参考和帮助。